这是比血管里的血栓更危险的痰栓，堵在喉咙里，长期咳不出来的成年老痰，堵起来几分钟就能让人窒息，尤其是老人、小孩要特别注意。咱们呼吸道每天会分泌粘液，这些粘液呢会连住吸入的灰尘、细菌等异物，形成痰。正常的痰是稀的，很容易咳出来，但如果痰太浓太黏，比如感冒、支气管炎时，炎症会让粘液变稠，或者喝水少、空气干燥，痰就会像胶水一样粘在气管壁上。这些黏痰越积越多，水分慢慢蒸发，会变硬定型，最后变成树枝状、块状的痰栓，堵在气管或支气管里。它比血栓还隐蔽，危害却一点不小。血栓堵住血管，痰栓堵的是气管。气管呢被堵后，空气进不去也出不来，轻的会剧烈咳嗽、发烧，胸口发闷、发疼，就像有人掐着嗓子呼吸；严重的会让气管完全堵死，尤其是儿童、老人和有慢阻肺、哮喘的人，呼吸功能本身弱，一旦痰栓堵了关键位置，几分钟就会让人窒息，特别危险。更要注意别盲目的止咳。很多人咳嗽有痰就吃止咳药，其实止咳会让痰更难排出，等于把痰栓关在气管里，越积越危险。正确的做法是及时排痰，这几个方法可以试一试。第一个，哈气排痰法；第二个，跪姿咳嗽法；第三个，按揉天突穴。天突穴在脖子正中间两锁骨中间的凹陷处，用拇指垂直按揉，按到有酸胀感就行。每次5到10秒，重复10到20次，能帮着理气化痰，尤其适合老觉得胸口有痰、睡不好的人。平时多喝温水也很重要，能稀释痰液，让痰更容易咳出来。要是痰一直咳不出，还伴有发烧、呼吸困难，一定赶紧去医院。